十一节里面这个 anguish 这个词是怎么用的？anguish，anguish，anguish anguish 是非常痛苦。OK，这个事情是非常痛苦，anguish，有没有问题？anguish，非那常它这极个度的 anguish，痛苦，这个它比bitterness 是不是也是苦的意思呀？是 bitterness 也是，但是 anguish 的话，这个非常深刻，OK，极度的痛苦，可以这样讲，OK，bitterness，OK。所以，如果说是我们一般来讲苦楚，OK，也许我们就用 bitterness，OK，anguish 的话是指说非常深度的痛苦，相当深度的痛苦，没有办法形容深度的悲伤。有的人人生经历过，比如说她丈夫死了或怎么样，她那种深度的悲伤没有办法走出来的那个就是 anguish。老好，师，这所个以。是不是还有个词？那个 sorrow 是不是也是痛苦的意思啊？哀伤的意思吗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？sorrow 那个 sorrow 是吗？OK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。Anguish，OK，bitterness，right？还有一个是 sorrow。OK，这三个里面，你觉得哪一个比较浅？Sorrow 应该比较浅吧，然后 Sorrow 在比较 bitterness，浅，然后在 anguish，对吗？对对对，一个狗死了，哦，sorrow，right，OK，这个你都是可以那个的。那么如果是要讲到，就是说如果比较深刻的，OK，特别是讲说，比如说是灵魂上面，OK，或者是anguish 的话，比较这两个字哈，通常有很多人会觉得很 confused，OK。有时候不太了解这两个字的意思有什么差别？OK，好，那 bitterness 呢，形容那个苦楚的苦的本质；anguish 呢，比较强调它的深度，OK，它的很深刻的这种很煎熬的，在内心深处的这两个字不太一样，OK，所以比如说我们讲哈，比如说那个我们讲什么？比如说我们讲这个 anguish 这个字好了，anguish 这种字通常都是指精神上，或者是有的时候，指我们的身体上面，有时候身体产生有那种疼痛，或者有让人产生极度的痛苦。比如说有人身上有癌症，很痛，或者是像他这个脚上生疮、头上流脓的这种情况。这种是 anguish，OK，因为肉体、精神上都濒临崩溃，他没有办法忍受的情况之下，OK，bitterness 呢，就有一点点比较像什么，比较有一点怒气在里面，bitterness，因为它形容它这个苦楚，我这个苦里面是有哀怨的，或者是不公平的，别人对我不好的，因为不公平的对待，而让我产生了这种愤恨或怨恨的情绪的时候，你用 bitterness 就比较好。anguish 的话，就是指整个人精神上面所受到的折磨，肉体上所受到的折磨，然后这种剧烈的疼痛感，或者是让你没有办法去承受很深刻、很深刻的那种痛，我们用 anguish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那 bitterness 一般都是好，指，谢谢老师。对，bitterness 一般都是有不公平、有怨恨。为什么他加薪500，我就是一毛钱不下？这个有久了之后就会变成 bitterness。OK，但是像车祸啊，比如说，截肢啊，那种肉体上的痛苦啊，还有心灵上的折磨啊，比如说有人失去丈夫、失去家人、父母啊，那个就是很深刻的在内心造成的影响，那个就是 anguish。OK，so anguish、bitterness 跟 sorrow 这三个不太一样。好，而且那个有句话他说，你得神大夫耶和华的，他的愁苦必加之增。那这里的愁苦是 bitterness 吗？再讲一次，什么愁苦？比如说什么的？就是我们那个，静姐，
信那个的人就是以别神代替耶和华的，他的愁苦必加增。这里的愁苦是英语是 bitterness。不太听得清楚你讲，你是说神加给你的愁苦吗？还是什么愁苦？就是那个愁苦那个词，对。你是什么样的愁苦？你的苦来自于什么？你告诉我。稍等啊，我打个字，因为我在听不上，我还听不对，清楚。如果你有抱怨的话，有怨恨，有抱怨，对你不公的话，你就用 bitterness。如果不是这样，只是你内心非常深刻的这种痛苦，或者造成你肉体上的什么痛苦的时候，你可以用 anguish。好，有没有其他的问题？Angry 是主要指肉体的哈，不是肉体，精神上也有，但是那种通常都是非常深刻，让你很难承受了，很深刻，很深刻的。上次。OK，你这个地方指的是别的神替代耶和华，你这个愁苦是指耶和华自己身上的痛苦，对吧？这个是描述耶和华的愁苦必增加。好，耶和华的愁苦，你觉得耶和华，因为我们神是祭邪的神，如果我们去拜了别的神的时候，我们的耶和华一定很痛苦。那么他的痛苦，你觉得是 anguish、bitterness 还是 sorrow？俊，这句话不对，你这么理 Angry 是解。对，第一个。这句话是啥呢？以别的什么代替耶和华，他的愁苦必加增。就是当你不以耶和华为神的时候，你这个人的愁苦是多的，哦，我没是不看懂是他的这个意话。思啊？他说以什么？以别的神替代耶和华。OK，所以这个人不信耶和华了，他用别的神去替代耶和华，是吗？是不是这个意思？是的。对，以别人代替耶和华，那他的愁苦必加增。OK，所以这个愁苦就是他一定会有一些，你觉得是 anguish 还是 bitterness 还是 sorrow？Sorrow, anguish, sorrow, Anguish，anguish，灵里面的痛苦。他用别的神来代替耶和华，他会造成什么？不，肯定不是 bitterness。OK，so、okay? anguish 跟 sorrow 这两个字，你会选哪个字？anguish。再想一想，你按你你用你为什么要去用别的神代替耶和华神？是不是这个地方可以这样理解，老师？因为本身是大卫写的这个诗篇，以色列的那个信中，本身他就应该以神为中心，他偏离了神，所以他的痛苦会非常非常深的痛苦，所以我理解为是 anguish。OK，我觉得这也要看人。我觉得有一点点，就是说看什么情况。如果这个人本身他过去跟神的关系很好，而且他是一个很什么的话，我觉得可能不一定。我觉得不一定。OK，sorrow 这个字，我再讲一下 sorrow 这个字的用法。sorrow 这个字意味着就是一种很失落感、负罪感，或者是悔恨的感觉。OK，所以这种悲伤。比如说，经历战争，失去了亲人，然后内心，或者是我当时应该救我妹妹，结果我没有救我妹妹，以后我就带着这种负罪的感觉，这种悔恨的感觉。OK，所以这个有没有问题没问题，？OK，没所问题。再比较一下中间这个 bitter 例子，刚刚我们才讲完。Bitterness 指的是什么？他的苦楚，对不对？他是怎么苦？通常这个 bitterness 都是有一种，他对被不公平待遇，他有抱怨，他内心愤恨不平的那种苦楚，bitterness。OK，sorrow 的话比较浅，sorrow 一般，比如说我死掉一只狗啊，或者是我经历战争啊，或者我家里失去个什么人，它是一种失落感，或者是我当年应该做。可是我没有做，我没有解救我的朋友，我有一种负罪感跟悔恨感的时候，我用 sorrow。
anguish 的话，一般来讲是很深刻的，不只是肉体或者是心灵上面非常深刻的那种痛，让你痛不欲生的那种感觉是 anguish。OK，所以回到这个姐妹她讲的这些东西里面，她讲说 OK，她是讲什么？来，我看看。他讲说，以别神替代耶和华，他的愁苦必加增。可是问题是，要看这个人跟神的关系怎么样。这个人如果从来就不认识耶和华，是不是他选择他去拜什么佛呀，或者是拜什么其他的宗教什么东西的话，他灵里面一定也会有愁苦。这个愁苦可是对他来讲，可能他的感受不是那么深的，因为他还没有机会认识耶和华。所以你要看是什么情况。如果你刚刚讲的是大卫的诗歌的话，大卫曾经他知道他灵里面犯错，他的愁苦的深刻程度就远远胜过那些不认识神的人，是不是？所以你要看他自己站在哪一个位置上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So 这三个字里面，sorrow 是比较浅的一个字。OK，sorrow 是比较浅，就是你对什么东西，你有罪恶感，你有负罪感，哎呀，失落感，有一种失落感。我掉了一只狗啊，或者是我一个什么东西没有做好啊，我当年很遗憾，我明明可以考上清华北大，结果我后来没读好书啊，什么，这是一种 sorrow。OK，但是如果是你在考试的过程里，你受到不公平的待遇，或者你因为怎么样怎么样，所以你就饮恨而没有考上清华北大，那就是 bitterness 了，OK？但是如果说你当时为了要去考这个清华北大，你发生了一场车祸，甚至于你之后截肢，那个肉体上很大的痛苦，你心灵上从此被人歧视，很深刻的那种痛苦的时候，你可以用 anguish。所以完全看这个人怎么样去用，OK？有没有问题？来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那这个苦还读有这问个题？字647，我不知道这是谁。苦读在问 Abigail 问苦读，你要看什么苦读，什么样的情况？我刚刚讲的三个字的情况，你是在什么情况下要用哪一个字？得要说说你是怎么苦法，怎么读法。不能单纯从一个苦读就说要用哪一个字，因为你可能有三种不同层次的东西，对吧？谢谢老师，再见。好，OK，好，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？